同款是看高雄这半个月内就发生2站粪扫车倒火烧青烟的意外。这三是伫咧三明区，有民众看到这粪扫车后斗伫咧青烟，就赶紧通报消防队，伊也斗相共拍火。环保局表示讲，人含车是拢无代志，怀疑是民众等这锂电池才会造成火灾。也呼吁民众讲，这款有危险性的物件，千万唔通黑白等。 通开粪扫线甲规世界，阵阵的乌烟一直冲出来。初三早起，高雄市一台载资源回收的粪扫车来到九如三路这个路口的时阵，后道开始冲烟。民众看到是赶紧甲司机砸落来通报消防队，佮走去附近的风如里就拍火去。司机也赶紧将粪扫倒出来。好佳在有众人合作，即时将火势控制落来，人甲车拢平安。回收有一款人人喺粪扫车底回收塑胶路甲做啊。 啊！你看到的时阵已经是啥物状况啊？当然那粪扫安尼，来开始出烟啦。啊，敢有人进来去拍火啊？是啥？有啊，伊用灭火器啊。消防人员到场时，环保车已将车内垃圾倒出于马路上，以自行扑灭。消防车出水协助降温。 现场无人受伤受困。环保局表示，这场火烧意外可能是锂电池造成的，这已经是半个月来的第2件火烧车意外。2月16日迄天，是粪扫车要去焚化厂倒粪扫的时，后道汹汹呛烟，清洁队员拍火了后，发现是金纸也被烧完所造成。环保局拜托大家一定要将粪扫分类做好，尤其是有危险性的锂电池、金纸等等5大类粪扫。呼吁5大类地雷物务必妥善分类回收，切勿 随意丢入垃圾车，违者将依废清法12条规定，裁处1200到6000元罚款。因为刷落来阁是清明祭祖，环保局也呼吁拜用的金纸、金符一定要用水甲火压化，再用地啊装起来等粪扫车，避免类似的意外搁再发生。记者柯家族柯昭雄高雄采访报道。